非常激动，非常兴奋，能在家门口参加这次的亚运会。然后，对于我们来说，虽然参加过国际大赛，但是亚运会依然是非常重大的比赛，我们也会认真对待。然后，认真对待比赛，尊重对手、队友，还有尊重自己和比赛吧。首先我们俩在一起配合磨合了已经有一年多的时间，然后其次也是在不断的磨合，不断的进步，不断的去寻找对方的节奏，然后也非常感谢我的搭档能有如此好的配合和比赛的结果吧。我比较喜欢吧，我觉得乌龟白又丑又可爱的那种，反正不是我喜欢的。